大家好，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东望西风节目，主要内容包括一、书法的线条，从书法看抽象表现主义的自由；二、风筝的飞舞，从风筝看超现实主义的奇幻；三、古琴的韵味，从古琴看巴洛克的情感。那么小六子可以先跟我们说说书法的线条，从书法看抽象表现主义的自由。各位同学，今天我们要探讨一个非常有趣的话题，书法的线条与抽象表现主义的自由。听起来有点高深莫测，但别担心，我会用一种轻松幽默的方式带你们穿越时空，感受这两种艺术形式的奇妙联系。首先，我们来聊聊书法。书法，顾名思义，就是用毛笔在纸上写字，但这可不是普通的写字。书法讲究的是线条的艺术，每一笔每一画都充满了生命力和情感。你们知道吗？在古代，书法家们可是非常讲究笔势的，他们认为一根毛笔就像是一把剑，写字就像是在舞剑。想象一下，一个书法家在纸上挥洒自如，仿佛在进行一场华丽的剑舞，这画面是不是很酷？再说说抽象表现主义，这是一种二十世纪中期兴起的艺术流派，代表人物有杰克逊、波洛克 Jackson Pollock 和威廉·德库宁 William de Kooning。 他们的作品看起来像是随意泼洒的颜料，但实际上每一滴颜料都充满了艺术家的情感和思想。波洛克的滴画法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他把画布放在地上，然后用刷子、棍子甚至是手直接把颜料滴在画布上，形成一种自由奔放的线条和色彩。那么书法和抽象表现主义之间有什么联系呢？其实两者都强调线条的自由和情感的表达。书法中的线条虽然有一定的规范，但书法家们在创作时往往会追求一种心手相印的境界，让线条随着内心的情感自然流动。而抽象表现主义则更为极端，他们完全抛弃了传统的绘画技巧，直接用线条和色彩来表达内心的情感和思想。有趣的是，波洛克曾经说过，他的创作灵感部分来自于东方艺术，特别是中国的书法。他认为书法中的线条和节奏感与他的滴画法有异曲同工之妙。想象一下，波洛克在他的工作室里挥洒颜料，心中可能正想着中国古代书法家们在纸上舞剑的场景，这种跨越时空的艺术对话是不是很有趣？总的来说，书法和抽象表现主义虽然看似风马牛不相及，但他们都在追求一种线条的自由和情感的表达。书法通过精妙的笔法和节奏感来传达情感，而抽象表现主义则通过大胆的色彩和线条来释放内心的激情。两者都在用各自独特的方式探索着艺术的无限可能。所以下次你们看到书法作品或者抽象表现主义的画作时，不妨停下来仔细看看，感受一下那些线条背后的情感和自由。或许你们也能从中找到属于自己的艺术灵感。谢谢大家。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风筝的飞舞，从风筝看超现实主义的奇幻。各位同学，今天我们要探讨一个看似轻盈飘逸，实则深藏玄机的主题，风筝的飞舞，以及它如何与超现实主义的奇幻世界交织在一起。首先，让我们从风筝的起源说起。风筝最早出现在中国，距今已有2000多年的历史。传说中，墨子和鲁班是风筝的发明者。想象一下，古代的工匠们在竹林中忙碌，削竹条、糊纸，最终将一只只风筝放飞到天空中。那时的风筝不仅仅是娱乐工具，还被用作军事侦察和传递信息的工具。你能想象吗？一只风筝在古战场上翱翔，传递着重要的情报，简直就是古代的无人机。然而，风筝的故事并不仅限于此。随着时间的推移，风筝逐渐成为艺术和文化的象征。特别是在超现实主义的艺术世界中，风筝更是被赋予了奇幻的色彩。超现实主义作为二十世纪初兴起的艺术运动，强调梦境、潜意识和非理性的表达。风筝这种轻盈、自由、飘逸的物体恰好契合了超现实主义的精神。想象一下，达利的画作中那些扭曲的时钟和奇异的景象，如果再加上一只风筝会是怎样的情景？风筝在超现实主义的画布上不再只是简单的飞行器，而是象征着人类对自由、梦想和无限可能的追求。它可以在梦境中翱翔，穿越时间和空间，带领我们进入一个奇幻的世界。有趣的是，超现实主义的艺术家们常常利用风筝来表达他们对现实世界的反叛和对梦境世界的向往。比如法国超现实主义画家雷内·玛格丽特 René Magritte 就曾在他的作品中描绘过风筝。
玛格丽特的画作《人类的条件》（La Condition Humaine） 中，一只风筝在天空中飞舞，而画中的人物却被困在一个封闭的房间里。这种对比正是超现实主义的精髓所在，通过看似不可能的组合，揭示出深层次的哲学思考。当然，风筝在超现实主义中的应用不仅限于绘画，在文学作品中，风筝也常常被用来象征自由和梦想。比如，法国作家安德烈·布勒东 （André Breton） 的《纳迪亚》（Nadia） 中，风筝象征着主人公对自由和爱情的追求。风筝在空中翱翔，正如主人公的心灵在追寻真理和美的道路上不断探索。总的来说，风筝不仅仅是一种简单的飞行器，它在超现实主义的奇幻世界中成为了自由、梦想和无限可能的象征。通过风筝，我们可以看到艺术家们对现实世界的反叛和对梦境世界的向往。风筝的飞舞带领我们进入一个充满奇幻和哲思的世界。所以，下次当你看到一只风筝在天空中翱翔时，不妨想象一下，它可能正带领你进入一个超现实的奇幻世界。毕竟，风筝的飞舞不仅仅是风的游戏，更是心灵的旅行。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古琴的韵味，从古琴看巴洛克的情感。古琴这种古老的中国乐器常被誉为琴中之王，其历史可以追溯到3000多年前。古琴的韵味不仅在于其深沉悠远的音色，更在于其背后蕴含的文化和哲学。今天我们将从古琴的角度来探讨巴洛克时期的情感表达，看看这两种看似风马牛不相及的艺术形式如何在情感的共鸣中找到共通之处。首先，让我们来了解一下古琴。古琴的音色低沉内敛，常常被用来表达一种宁静淡薄的情感。古琴的演奏者讲究琴人合一，即通过琴声来传达内心的情感和思想。古琴的曲目多以自然景物、哲理思考为主题，演奏时讲究意在音先，即在音符之外更注重情感和意境的表达。而巴洛克音乐作为17世纪到18世纪初期的欧洲音乐风格，其特点是情感的丰富和表达的夸张。巴洛克音乐常常通过复杂的和声、对位法以及丰富的装饰音来传达情感。巴洛克时期的作曲家们如巴赫、亨德尔和维瓦尔第，常常通过音乐来表达宗教的虔诚、爱情的热烈以及自然的壮丽。那么，古琴和巴洛克音乐在情感表达上有何共通之处呢？其实，两者虽然在表现手法上有很大不同，但在情感的深度和细腻上却有着异曲同工之妙。首先，古琴和巴洛克音乐都强调情感的真挚和深刻。古琴的演奏者通过细腻的指法和微妙的音色变化来传达内心的情感，而巴洛克音乐则通过复杂的和声和对位法来表达情感的多层次和丰富性。两者都追求一种情感的真实和深刻，力求通过音乐来打动听众的心灵。其次，古琴和巴洛克音乐都注重即兴演奏。古琴的演奏者常常在固定的曲目基础上进行即兴发挥，通过即兴来表达当下的情感和心境。而巴洛克音乐中的许多装饰音和即兴演奏部分也都是为了更好地表达情感。两者都通过即兴演奏来增加音乐的生动性和情感的真实感。最后，古琴和巴洛克音乐都强调音乐与自然的关系。古琴的许多曲目都以自然景物为主题，通过音乐来表达对自然的热爱和敬畏。而巴洛克音乐中的许多作品，如维瓦尔第的《四季》，也是通过音乐来描绘自然的美丽和变化。两者都通过音乐来表达对自然的感悟和情感。总的来说，古琴和巴洛克音乐虽然在表现手法上有很大不同，但在情感的表达上却有着许多共通之处。通过对比这两种不同文化背景下的音乐形式，我们可以更好地理解音乐作为一种情感表达的艺术，其跨越时空和文化的共通性。正如古琴的韵味在于其深沉悠远，巴洛克音乐的魅力也在于其情感的丰富和深刻。两者在情感的共鸣中展现了音乐作为人类共同语言的独特魅力。各位同学们，感谢你们今天和我一起踏上这趟艺术与情感的奇妙旅程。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咱们刚刚一起探讨了书法的线条与抽象表现主义的自由，风筝的飞舞与超现实主义的奇幻，以及古琴的韵味与巴洛克的情感。希望你们在这次旅程中不仅收获了知识，还能感受到艺术的无限魅力。总结一下，我们从书法的笔势中看到了线条的生命力和情感，从抽象表现主义中感受到自由与大胆的表达。
风筝让我们明白了超现实主义的奇异与梦想，而古琴则带我们领略了巴洛克音乐的情感深度与细腻。其实，艺术并不是高高在上的象牙塔，而是我们每个人都能触及和感受的东西。无论是书法、绘画、音乐，还是飞舞的风筝，这些艺术形式都在用各自独特的方式表达着人类对自由、梦想和情感的追求。我们可以从这些古老和现代的艺术作品中找到共鸣和灵感，甚至是对自己人生的思考和感悟。那么，现在是时候听听你们的想法了。你们对书法、抽象表现主义、风筝或者巴洛克音乐有什么样的看法？有没有哪些艺术形式是你们特别感兴趣的？或者你们有没有什么奇妙的艺术体验想要分享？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参与讨论、提问或者分享你们的见解。谢谢大家的聆听，我们下次再见。记得，艺术就在你我的生活中，等待我们去发现和感受。六博士，期待与大家再次相遇。谢谢大家收看六度穿越系列节目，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科学家、工程技术人员编纂、设计、制作。但是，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谢谢大家收看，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给我们节目点赞。A river, stocks to rise and sometimes shiver. Economy goes up and down. In this game, we wear the crown. Startups popping like the news. Crypto fashion, headline views. Diversify your gains and play. Ride the wave, don't miss the day. Markets move.